小黑、小白来吃饭了。小黑，你是谁呀、啊？我的小黑呢？为什么沈天为这个地球女孩如此着迷？难不成血很好喝？放开小雨！石星，就凭你还想拦我？堂堂科尔星王既然被你使唤出去买菜了，那我就先下手为强，尝尝。跪下！饶一命！动了我的人，还想让我饶了你？